以写实的画风，王东华记录了城市风景。艺术家王东华以在地写实的画风记录城市的特色。我觉得高雄港是一个地理环境、天气、人文各方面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港口，哦，它是一个非常良好的这个国际性的港口。啊，虽然是国际性的港口，但是它这个港口里面有各式各样的船，从小渔船、三板到这个远洋的货柜、巨人、军舰，什么都有。所以说呢，这高雄港是一个具有一种包容性非常大的一个港口，哦，那么这个它一定是很繁忙的，啊，但是在这个忙碌的现象里面呢，那么我是借着用钓鱼的方式来表达，就是也有一个休闲，哦，休闲跟忙碌的一个对比。从纯粹的这个美学的构图绘画的角度来讲的话，有几个特色，比如说这个构图对比，那么就是大的、小的、大中小这种层次如何把它组合起来，哦，那么由近而远如何有次序的安排，那么这个色彩的对比，哦，比如说像这个补色，这个橙色跟蓝色，它是一个很在补色来讲是一个补色作用，但是在色彩学上来讲的话呢，橙色蓝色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一种组合，它的彩度，哦，它的这个有它的强烈度，也有它的柔和性、协调性，哦，所以说光线的对比，哦，强弱、明暗，哦，所以说我都是喜欢强调这样的一个不同的对比，还有人物跟这个船只的一个对比。阿公是一个很在地化的、本地化的东西，但是海面上的船它是带有国际性的，哦，尤其是货柜船，它是航行到世界各地，哦，有一个在地的跟国际性的这样子一个对比，哦，所以说我的作品呢具有一个比较明显的地域性，一看这个知道这个东西，大概就可以知道这个地点、这个画是属于什么地方的，哦，这个是我要追求的。从构图、色彩、光线强弱与人物景色的搭配与对比，再再显示出王东华老师对于自己作品的广度以及深度的追求。时方新闻黄慧茹、邓正普高雄采访报道。